且走甲。 耶和华是我的牧者，我无欠缺。伊互我倒伫青翠的草坡，带我伫安静的水边。伊互我的灵魂真因，为着伊的名，带我行伊的路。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山谷，也毋惊灾害，因为你甲我伫地，你的腿、你的拐安慰我。伫我对敌的面前，你互我摆设宴席，你又油抹我的头壳，我的杯满出来。恩典甲慈悲的确对我一世人，我要永远徛起伫耶和华的厝。请咱来学乐上帝信诗183首，请起立吟全首。 用书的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拉多任内受苦，顶十日地死埋葬落阴府。 第三日，对死人中国我就天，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大边，伊要对彼拉多拼报活人甲死人。我信神，我信神，公同的教会，信同的相通，罪赦免，肉体过我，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请咱来启应。 来呀！咱来唱歌学乐上主，
咱来称赞拯救咱的保护者，咱就用感谢来到伊的面前，就对伊唱欢喜的歌，因为上主是伟大的上帝，是赢过一切生命的大君王。伊统辖地极深的所在，极悬的山峰嘛伫伊手内，伊创造海洋，大海属伊。伊嘛亲手创造陆地。咱来集中敬拜伊，咱来跪拜创造咱的上主，因为伊是咱的上帝。咱是伊牧养的羊群，是伊照顾的子民。请咱来祈祷。亲爱的主耶稣，你是地球和平万项好物的源头。我要用敬畏甲欢喜的心，踏入你的圣殿，也要用阮的嘴大声唱歌来学乐你。主啊，阮是你创造的，也感谢你拣选我加做你的家儿，是阮一生上大的祝福。阮知影，阮坐，阮徛，阮的一切所做所行，你拢知。有时伫生活中拄着困苦的时，你就用只手引带阮行伫白塔畅快的路。阮喙焦的时，你就互阮啉；阮破病时，你就来医治阮，也常常享受你极大的恩典。主啊，阮感谢你。当时阮有时也有讲毋对话，也有做毋对代志，求主你来赦免阮的过失，用你十字架宝血来洗清阮的罪。主啊，阮知影你是智慧的源头，恳求主将智慧参名授予互阮兄弟姊妹，互阮甲主有好的关系，诚侪顺服的人，伫厝里诚侪一个温柔，伫社会上诚侪一个和平人民的人，来做光做盐，来荣光着主的名，吸引侪侪人来归向主。主啊，你的信心甲阮的张牧师同在。互伊今仔所讲的道理大有气力，互听的人大大得到帮助。既然来到你面前的人，满满满足你的慈爱，安尼祈祷是奉靠主耶稣的名，阿门。请咱来看报告。本会消息第一点，本主日为莅临教会主日。该会派张金义牧师，就是高中中会退休的牧师，前来亲安讲道，敬请兄弟姊妹踊跃为着这过堂需要奉献关心甲代祷。第二点，本主日下晡3点，本会举行王世卷牧师就任本会关怀牧师，何爱珍牧师就任本会教育牧师，受职感恩礼拜，敬请兄弟姊妹观礼，同情主恩，未当来参加礼拜的人，会当连结 QR code 上网观看。第三点，本会第二本主日暗时7点半，伫即个敬拜中心举办复兴祷告特会，讲师伫谢来新牧师。主题是清理家己的性命，欢迎大家邀请亲朋好友会当踊跃参加。第四点，后礼拜主日就是4月18，本会举办2021年野外礼拜，地点是10股文创园区万通通路创意观光工厂，敬请兄弟姊妹。上午7点50，一定爱来到嘉昌路，就是右昌国小，会当来招车，就是8点准时出发。有残障手册的兄弟姊妹，一定爱带即个证件出来。车位伫公布栏，有问题请接选即个陈佩芬干事。当迄一天，本会第1场8点礼拜照常。照常哦。第二礼拜、第3礼拜暂停，由即个王世卷牧师讲道，
欢迎无参加野外礼拜的人来做第一场的礼拜。第5点，有订这个2021年每日研经事业兄弟姊妹，敬请到办公室签名领取。第6点，教师组因有新的同工加入服侍，对本主日起主日第1场、第2场的礼拜，会当接送长辈来教会，这个办公室陈佩芬来登记。第1台福音车满为止。具体消息，合作社本主日第2场礼拜后，伫地下室会议室召开理监事会，敬请理监事出席。告解消息，请牧师。咱高雄中会伫5月7日要举办母亲节感恩礼拜甲专题演讲地点伫河边香蕉码头海景宴会馆所以请咱姊妹踊跃甲咱的小组来报名报名到伫4月18前皮素珍队长来报名，多谢。请咱来共读上帝话，伫诗篇91篇第1节到16节，白话语675，台语是649，和合本是726。踮伫志愿的稳目的所在的，迄个人要徛起伫全能的阴影。论到耶和华，我要讲，伊是我躲闪的所在，是我的山寨，是我的上帝，我所倚靠的。因为伊要救你脱离长鸟的罗网，甲毒害的瘟疫。伊要用伊的十股压你，你要踮伫伊的十下，你的身息是大势盾牌。你毋免惊暝日的惊吓，也是日时底飞的字。你毋免惊黑暗中流行的瘟疫，也是入中道灭无的人的毒症。有千人入落去伫你的身边，有万人入落去你的正边，你袂会挖近你，毋过你要亲目看去，要看去歹人受报应。因为耶和华你是我的躲闪的所在，你捌用志愿的做你徛起的所在，就灾害袂到你，瘟疫也袂挖近你的宝贝。因为你要为着你吩咐伊的使者，伫你一切的路保护你。伊要用手扶你，免得你的脚踏着石。你要踏狮甲毒蛇，落狮仔豚甲大尾蛇。因为伊真疼我，我就要救伊；因为伊捌我的名，我就要安置伫伊伫管的所在。伊求叫我，我就要应伊。伊伫危急的时，我要甲伊伫地，我要救伊，互伊尊贵。我要用长火烧，互伊满足，互伊看起我的救恩。上帝祝福伊的话，俄罗且俘虏圣官队。奇妙的许多人流不出现。
讲到咱请赵牧师，伊的题目是情感记救恩。陈牧师、王牧师、牧师娘，各位中职连为亲爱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平安。今仔日有即个机会，为着二灵教会来到伫咱中间，要做伙来敬拜上帝，嘛要来为着因募款吼，愿咱出伫咱的疼，照咱的心意来献出咱的甘心乐意，为着主下工来做吼。我伫即时用即个亲眼见救恩，亲眼来见到即个救恩，这是我家己生命的经历。我伫遮毋知要讲啥物的时，就是用安尼去想讲，我是要含恁分享啥物。干脆就是拄好我家己有拄着代志吼，我用即个来含大家分享。咱若专心来挖靠仰望上帝，必定会当亲身来看见上帝恩典伫咱中间来显明。咱做伙同心来祈祷。我伫天的阿爸爸上帝，你是全能全智、慈悲怜悯，甚至阁有一直大能力的上帝。伫全世界的中间，每一时每一刻，拢会当欢喜听到，也是看见你的救恩的显明。伊伫大能力伫遮来彰显，互阮倚靠你的人更加会当坚定来信靠你，有信心来踏出阮人生的每一个脚步，有勇气来面对人生的种种的挑战，展现你圣神甲阮同在生命力。现在阮要对世人伫逆境的中间，对你所信靠甲学乐，来学习怎样伫真歹的环境的中间，还阁会当确信你一直甲阮同在。诚侪阮的庇荫，甲阮的避难所，阮逃险的所在，你嘛要随时来拯救阮，无受患难，无受艰苦。只是愿主的灵甲阮同在，帮助阮会当搁再一摆看见你救恩降临伫阮中间。世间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尊名来求，阿门。伫即个今年3月初3，我迄天，我若早到了啊，就会食早餐看迄个电视，迄真情部落格吼。我若见早到佫挂读圣经、写圣经，佫再佫写迄个祈祷文吼。我今仔日要祈祷，我会感受我领受圣经所得的。我今仔日要祈祷的代志，我就会写来，然后才跪落去祈祷。迄天所看的迄节目是即个林子琪弟兄，我毋知恁有看过伊的见证无？因为我捌有人传伫来互我看，拄好迄天是伊家己亲身伫遐见证，伊是一个有迄个小脑萎缩症啦吼，有即种的镜头，伊还阁会当环岛吼去见证伊的生命，伊挂一个牌用一张纸吼，迄个安尼写足大字，就安尼去世界去见证上帝伫伊的生命所创造甲伊伫迄个神迹奇事。看到伊有即种的勇气的时，我忽然间去想着讲，那我今仔日要甲恁分享我家己的见证吼。当我接到我要来遮讲道是二灵教会立长老，伊本来是伊要家己亲身来，伊讲张牧师，伊就传来互我讲张牧师，迄个因有国语的礼拜，因有华语的礼拜，我国语我袂练转啦吼，你去你伫教会讲道，我替你来教会安尼吼，伊要替我去教会，我伫今仔日吼。我目前我是1月到6月是伫教会应聘我伫遐讲道。感谢上帝吼，我退休了，
一直拢还搁伫讲道啦。无讲道的时间真少啦吼，拄好人有要收圣餐，还是要啥，我就免去安尼。真少的时间，几乎拢还搁咧服侍上帝。啊，我感谢主，搁学了主，还要搁用我即个要讲起来讲真卑微、搁小可爱的人吼。我伫遮感谢主，搁学了主。啊，我今仔日的见证嘛是要讲即个，上帝伊要看轻咱每一个人，啊，就是安尼，伊就是要用迄个上软弱的，啊，互你做刚强安尼吼。啊，所以伊就讲叫我来遮，伊要去遐。啊，我伫今仔日是，我即段时间是安尼啦。到位，伊请我正月到6月，啊，毋过九曲堂教会卢辉泽牧师，伊若要去募款，伊就甲我讲，你敢会当转来安尼啦？我进前是伫九洞教会，咱知嘛吼。我伫九洞教会时，嘛捌请咱陈建甲牧师去甲阮做陪灵吼，有去做栽培甲分享。啊，伫迄个中间，伊就甲我讲安尼，我讲我卡面讲看觅，感谢主，因搁要互我，既然伊要去募款，我就等来九曲堂教会，所以我这6个月是伫即2间教会安尼走来走去，所以伊就叫我讲来即个中间来分享。啊，所以我伫迄个中间的是想讲，我到底要含恁分享啥物？啊，伊的见证拄互我去想着，我家己的生命中。我的上帝伫我的心上所显明的迄个救恩，我还今仔日徛伫即个所在，我伫遮感谢主，搁学了主，所以我今仔日要来见证啦吼。我对我结婚了后，我的生活因为迄个生活的压力，我着爱煮饭、洗衫、拖涂骹，我着爱教钢琴，我要搁伫学校教册。向时的一班的囡仔，毋是像近30岁吼，20几岁、10外岁吼，那个是向时一班是50、60岁，安尼了解吼。哎，佮互校长看中我啦吼，我还佮爱带迄个毋是圣乐队啦，合唱团啦，伫学校是合唱团，我是老师退休啦吼，佮再去读新人院。我是合唱团的，爱佮指挥，要佮节奏乐。拢爱去比赛，佮教子弟吼，我着迄个校长着组一个音乐班就对啊，互我伫遐来教，佮再佮做唱游科的辅导团，忙不忙碌啊？忙。阮兜佮有公公婆婆，我爱侍奉，我足大的压力，最后我着身体状况用我来不断的，就因为压力太大，所以出状况。胃出血、胆击杀，最后昏死，幽门阻塞，半暝啊去共弄医生馆的门，佮肝炎、肺炎，去住迄个隔离病房，这种的迄个情形，互我诚侪屏东病院伫遐住院的常客。我太会去屏东病院，向时还袂有长庚甲医大，有高医甲荣总。阮斗大的所在，过一个。屏东大桥过就是屏东病院，就是空军病院。我第一个囝是伫空军病院生，剩的就是拢伫屏东病院。会去屏东病院，因为我有一个小学同学，伊伫遐做护理长，我去伊拢会足好的甲我照顾啊，特别的，伊拢会特别甲我照顾，互我足方便安尼吼。我捌伫遐住1个月，为着即个胃出血，我捌住院1个月。好佳在向时，我要公报，我导师有公报。无健保吼，迄个时间无健保，我有公保。好佳在是安尼啦吼。我若毋是有即个公保，可能我早就回天家吼，就无我真就无伫遮。当我开始做辅导主任了后，我会做辅导主任是安怎？我看见讲，我伫读迄个屏东大学迄个大学部的迄个辅导系啦，我经的辅导系。伫迄个辅导系的时，迄个老师伫遐咧用迄个文吼，甲阮讲，你若无将你的才调奉献出来就对啦吼。做啥？真无彩，真无彩。迄句话吼，足感动我的哦，足感动我讲，哎哟，若是安尼，我若
我嘛是爱去做主任，我咧做老师，敢若教我一班尔，我去帮管好好。我若做主任，我会当管全校。引起我即个思考，所以我要去考主任。做主任了后，佮加上行政工课压力，煞来还产生我的心悸、心律不整。四界去求医拢无效果。经过向是我参加教师合唱团，伫迄中间有一个伊甲我讲，迄个高医遐吼，一个许胜雄主任医师啊吼，你去找伊。伊家己就是找伊所以伊遮有装一个啥物物件吼，反正就是装一个在这里的所以我就去找伊。我找别人拢总无效，结果伊迄个真正足有经验。我感觉讲伊退休啊，我互伊看到伊退休吼，退休所以无看。过来进伫看遮医生，我感觉没有他那么细腻，真的是有分别哦，医生嘛是有分别的吼。伊甲我诊断出来，我是2尖瓣脱垂，经过治疗的逐渐渐渐的好起来。但是好起来了后，还阁捌有迄个发生过5摆心脏病，去压起来，佮才昏死去啊吼！所以我伫九曲堂教会、伫教堂教会无会时，我慢慢发作过一届。因为即个情形，互我的心脏病的药拢一直对调伫我的身躯。感谢主，每一届昏倒，上帝佫拢甲我救倒转来。我有一届是昏倒伫迄个山林啊，我想讲，我即届应该死啊！可是伫我昏倒的时，我出去跟家地时，我有听到迄个去伫爬山的人的山友啦吼，因就伫遐遐有人昏倒，遐有人昏倒，赶紧的，去解救。我有听到声音，可是我眼睛睁不开，我的牙齿是咬紧了。真正是规个面青顺顺。阮先生含我做伙去爬山，伊行甲皮喘，伊的手牵伫我的手，我知影伊皮喘。所以安尼一直拢每一摆拢是上帝安尼甲我救倒来。我感觉上帝真正是一个神者，惊神者基师。要救人的天父上帝，伫我经过这死荫的山谷，拢阁被伊来赎回。伫我2019年的5月退休了后，即摆高医的医生甲我讲，你已经拢足正常啊，你毋免阁食药啊，我用停落来，你知？我想讲，我嘛压力无遐大吼，所以我就停落来，停药安尼，拢总多1年9个月。伫今年过年的时，初二是毋是拢祖囝日嘛吼？阮祖囝因为疫情，所以伊除夕倒来婆家就先煞来看我。伊讲伊无要留到初二，所以我初二就无代志。所以但是伫迄天的时，我的心脏病搁再发作，规粒心吼，伫迄个心底弄来弄去。弄到我喘气喘袂出来，一直流凊汗，嘛得要流喙烂，然后要昏去啊！我得要昏去，我讲我趁我真还阁会讲话的时，赶紧去敲电话，我的大汉后生，因为我第2后生甲新妇转去娘家嘛。我大汉后生伊住伫附近尔，阮两间厝是2个囡仔共住一间，离开头家5分钟就会到。所以我就敲互阮迄个大汉后生，伊迄天拄好，我敲互伊的时，伊甲我讲，我带囡仔含太太出来佚佗啦吼。因为阮迄个是外籍新娘菲律宾，伊去伫菲律宾因做工课的时，伫遐熟识带转来啦。所以伊伫迄中间甲我讲，我15分会到，我敲电话甲伊讲，赶紧的送我去病院急救啦。伊拢无甲我问第2句话，伊讲好。我进伫大寮，15分会到。我15分，我就让袂讲话，我拢无讲话啦。我甲讲，你紧的来送我去病院急救啦。伊知影我的情形，所以伊拢一个无甲我讲第2句话，甲我讲我15分会到。然后我就电话囥咧，阮2个拢无搁讲话哦。我嘛电话囥咧，然后我甲嘛无叫出声，敢若伫心内讲，主啊救我。
就倒落啊。上帝有救我无？有啊，所以我今仔日有一只嘛吼。当我伫要倒落迄个吼，嘿，很奇妙啦吼，有一股气，伊咧弄迄个情形拢继续嘛，弄足大个，安尼左右的转，每一摆心脏病压起来，情形拢无共款，即个是一直弄，一直弄，一直拼凊汗，啊拼甲规身躯湿漉漉，啊一直用针的，迄个凊汗是用针的啊。当我倒落的时，有一股气，小小的一丝啊鸟，直接安尼吐出来了。吐出来之后，迄个弄的情形，心中弄的情形，渐渐安静落来，渐渐掂落凊汗，伫流凊汗，一直安尼足大个、足大个伫拼迄个凊汗，嘛是还搁伫流，但是无原本迄个情形显然伫互我艰苦。差不多20分钟了后，我的后生等我，还阁会当爬起来甲开门，我阁爬起来甲开门。感谢主，这若毋是上帝拯救，我哪有法度通好进徛伫遮？即个代志了后，第二天哦，迄天发生的是拜六哦，我第二天爱去教会讲道，我嘛照常上帝咧帮助我，我真要临时去叫人去讲道吼，可能对因有麻烦啦吼，所以你帮助我，互我会当搁再去讲道。我还阁开车去到教会讲道，搁转来啊，才阁休困，安尼才阁困，一直困。我若见心脏病发作过来，就是拢爱一直困，必须要睡觉。所以我伫九曲堂教会，为什么我必须爱离开因基督教会？因为我若无离开。实在因虽然讲要我休困1个月，啊，迄套法度互我恢复，没有办法的。你敢知影我安尼拢总休困超过3、4个月，困4个月，我的心脏渐渐正好起来。啊，我是讲所以我向是申请要退休，啊，向是周文德牧师讲，你毋通退休，你用退任就好。讲好啦，啊，若是有人要搁骗我，我若无嫌我老，要搁骗我就搁去。所以个大洲教会也无嫌我老，我就又这样继续在那里服侍。感谢主吼，我伫遐7年过几个月的时间伫遐咧服侍，拢无代志。反正伫九曲堂教会发生过，一直到今年过年的时，正过来初二的时，正过发生啊吼。啊，伫遐拢总有上帝保护着咧。了后，因为遐是年假嘛，无法度通好去看医生诶。若有，就是要去挂急诊。啊，我感觉讲嘿，即个情形我阁有疫情，我无爱去病院啊吼。啊，我伫初5的时，赶紧的去看中医。了，我想讲好啦，我咧看中医都有病啊，袂歹吼。袂歹就好。结果经过6天，搁再是拜六啊吼，拜六发生的，搁再迄个拜5的时。搁再搁无爽快，到拜六我真正挡袂牢，因为规个面发麻，规个头部发麻，迄个发麻毋是咱小可的发麻。我赶紧查资料，为什么会有这种现象？哦，那个是中风或者是心脏病要发作的迹象啊！迄个麻到伫拜六的时，迄个头部发麻，甲脸部发麻，连我的骹嘛发麻，然后我会头晕了。我紧张，赶紧叫迄个计程车，因为我家己住伫高雄遮，我就叫计程车。高医，我的病历拢伫遐，所以我就赶紧去高医去急诊，然后才甲我的囝讲，我正伫高医的急诊室吼。感谢主吼，经过安排，这来种什么照超音波、心脏啊个心血管灌注显影术啦吼。啊，我明仔载要去看报告吼。伫这医疗的中间吼，我感觉讲，上帝拯救不断伫我的身上发生，互我会当搁较坚定讲，我会当搁继续服侍主。我毋限大，即个时要继续服侍主。我甲二连教会讲，我无甲因讲我发生的代志啊，可能我若一个讲，可能会惊着啦吼。
我今仔日因做伙同因两个吼，感谢主有一个长老，一个执事吼，家珍长老跟凌晨执事陪我来，他们今天一起听到，若惊不要紧吼，我就毋免去啊。我讲我还阁欠因教会的债吼，还阁要帮赞因，甲因这钱拢还了了吼。我去是当志工，感谢主吼，互我有够迄个心胸开阔。感谢主，学了主感谢主，互我有丰盛的迄个心理价值观啦吼。上帝较爱我服侍，我就服侍，这是我家己目前的价值观念。这嘛是经过一个调整了后，所来互家己的这款的许愿。退休之后做志工，服侍需要服侍的教会，这是我互家己的这个见证啦吼。感谢主，上帝一直在保庇咱、救赎咱、救赎世间每一个人，毋是干那拯救我，毋是干那迄个拯救这个林子琪，伊嘛拯救咱每一个人。咱每一个人有经过迄个上帝救赎无？感谢主吼，宝莲姐吼，宝莲姐咱嘛知，伊嘛是互上帝救赎啦吼。当我知影对迄个美华以前的美华部长啦吼，美华姐。知影伊有迄款迄落情形了后，我开始逐日在早祷吼。我若咧祈祷的时，就是拢会为伊祈祷啦吼。因为这拢阮较早拢是部员，感谢主佮学了主吼。所以伊救赎咱每一个人。咱今仔日所读的这个诗篇91篇，就是诗人伊伫这个逆境艰难的中间，佮有疫情的威胁。咱这有疫情的威胁无？有啊，所以咱拢戴口罩对无？无咱会当足自然的来看大家水面甲帅哥的面对无？感谢主加这个嘛是加一个互相欣赏啦吼。我还是可以认得你，你是陈建岳牧师，你是牧师娘哦，还是可以认得出来哈。所以咱伫这个中间拢亲像迄个母鸟吼，鸟仔母，伊是顾伫照顾迄个小鸟。咱看过迄个影片嘛吼，相款伊拢甲咱条条。互咱真安稳伫伊的怀抱，来逃避这个灾难。互咱有信心，独独仰望上帝，真安稳来行伊一切的旨意。互咱逐日会当追求，甘上帝同在。所以对这个诗篇的91篇的内容的中间，我感觉讲心有戚戚焉，感同身受啊！吼，甲成就是我家己嘛是亲像安尼吼。也嘛，互咱了解讲，咱若是完全活伫即个基督教伊的话内面，伫上帝的话内面，咱搁较侪来用伊做咱生命系安居的所在的时，咱就会当更加得到平安，并且伫危险的中间得到搁较大的拯救。嘛，因为安尼全然来信靠上帝所拄着的，亲像大卫所拄着这攻击，就是伊还阁有信心，上帝讲。伊讲啥？伊甲上帝呼求讲啥？咱敢会使做伙读？可以吼。好，咱做伙读来。让我看捌伫你的实下。互我脱离遐个抢劫我的歹人，就是围困我、害我性命的对敌。看到这个时，我的心肝足安慰的啦。伊伫保护咱，亲像保护目睭人啦，有无？咱的目睭人是毋是足重要的？拢袂使凊凊彩彩一个小可物件，甲咱卡着对无？上帝会保护咱，脱离遐个受敌啦，这攻击啦。虽然咱有灾难，咱有困难啦。毋过上帝伊拢直接咧保护咱，感谢主，这是代表伊的心声，嘛是咱每一人，咱遮有足侪牵我相像白头毛的对无？咱经过偌济生命的经历啊！相信我经历的，恁嘛拢有经历过啊吼。我讲的毋是讲牵我有心脏病啦，毋是啦，是因为经历过足侪上帝拯救啦，有阿免无？所以，咱必定会当亲眼见救恩。
了林子琪兄弟甲我个人的性命见证以外，全世界每一个角落，到处拢在显明上帝的救恩。圣经中间除了大卫伫危险的中间被拯救以外，旧约中的圣经遐约拿啦、约瑟啊、但以理啦，佮伊三个朋友以及迄个以斯帖末底改希西家王，新约中的使徒保罗，被主救我的拿撒路，甲管会堂的查某囝，迄6个妇人人，等等，抑佫足济咧人要讲袂了啊！我甲讲遮个人，遮个人拢毋限达被救活、救赎、病得到医治，甚至有诶因地位佫被升悬，敢毋是安尼吗？我感谢主，俄罗斯，我是一个卑微小可诶人，装脚人啦。虽然我是老师，但是我一向我拢真低调。我做牧者，我嘛一向拢真低调。但是我知影，上帝伊看我亲像目睭中诶，伊看我是宝贝，目睭中诶迄个目睭人，伊佫互我会当伫众人诶面前来分享伊诶信息，这是毋是上帝恩典满满？感谢主吼！所以我今仔日伫遮。咱做伙今仔日拢伫遮，伫上帝面前，既然来到上帝面前，拢要领受上帝救恩，我免无？感谢主，阿罗主，咱要安怎领受上帝救恩？透过今仔日的圣经的启示，我伫遮用2个角度要跟大家来分享。第一个角度是要安怎做？我要领受救恩，咱爱负责任无？哎呀，你要领受恩典，敢毋免负责任吗？你要有好诶生活，你敢毋免去拍拼吗？我感觉讲敢是讲上帝讲你恕我食恕我穿吗？我拢总毋免去这项课吗？没有的，我们还是要有我们付出的地方，有咱付出的所在，咱才有法度来得到上帝恩典。所以咱直接要领受上帝恩典，这个是日记，这个是得的，对上帝直接来的，但是伊爱咱人嘛爱来努力。然后伊迄个对天才会当降落伊的恩典伫咱中间。第一个要安怎做，就是爱投靠至悬的上帝，投靠至悬的上帝。做伙讲来，投靠至悬的上帝。你甲看，咱今日所读的圣经第1节甲第2节吼，诗篇91篇第1节甲第2节，来做伙读。人要徛起伫全能的阴论到摇花，我要讲，伊是我道闪的所在，是我的山寨，是我的上帝，是我倚靠的。感谢主吼，看了有足欢喜无？有吼，有够安全的，有够好的吼。来，你甲看伫即个经节。这2节的经节的中间，对上帝有4个称呼，伫遮描写伊上帝对咱有无共款的方面的保护。第一个就是至悬的，表明伊大过所有造物，咱所有造物的这灾难较大啦，伊凭这灾难佫较大，所以这灾难袂甘。虽然互咱小可有迄个无好势的所在，毋过伊一定会帮助咱来排除。第二个就是啥？全能的。强调伊的大能力会当赢过，佮再毁灭遮个歹代、遮个敌人、遮个无好的代志。感谢主。第3个是啥？耶和华是表明伊常常甲咱同在。即个确句，阮较拄仔伫遐伫要出发的时，我嘛是讲上帝你甲阮同在，陪伴阮一路拢有平安顺遂。今仔日来遮分享信息，圣神嘛要甲阮同在，甲正兄弟姊妹同在。咱有阿门无？感谢主，俄罗主，上帝就是拢一直甲咱同在。第4个，伊是咱的上帝，表明一个真理：上帝已经拣选的专心倚靠伊的人，伊要甲咱进入迄个亲密的交陪，伫即个交陪中间甲咱沟通，伫遮甲咱讲话。上帝不时咧甲咱讲话，你敢有听到？有哦，我会听到上帝的声。我若咧毋知要安怎的时吼。这分享互恁知吼，我若见毋知要安怎，毋知要写讲章要写啥吼，啊是讲即件代志我毋知要安怎做吼，我拢甲祈祷，上帝会甲我讲话袂？上少3工啦，上慢3工，有当时毋免呢。我今仔日伫遮咧想面仔载着安怎，困醒着，
哎呀，我都觉得有亮光出现了。感谢主，俄罗主哦，好像那个问题就解决了。哦，心灵好轻松哦，已经知影我要安怎做。这就是咱的上帝吼，伊直接有甲咱亲密的关系。下一页。所以咱要安怎来挖靠伊？咱一定爱来挖靠伊，专心挖靠伊。咱若有挖靠伊，伊要做咱的啥物货？来，第一个隐秘处，互咱住伫迄个稳捌的所在，无受伤害。第二个躲闪的所在。第三个山济。第四个是挖靠的。哇，感谢主哦！这个山济，互咱伫伊的地印会当受伊照顾。保守咱每一人10分的平安。今仔日咱会当坐伫遮，徛伫遮。咱有感谢主个学了主无？哇，每一工若困醒哦，目睭个会当天开着无？啊，着安怎？感谢主个学了主啦！我今仔日个活着呢，有无？啊，望咱大家着安尼吼。欢欢喜啊！目睭天开，我还可以眼睛睁开，我还活着，真好。好，所以爱祷告至管的上帝，我们一定要投靠在他的翅膀印下。第二个就是专心听上帝，做伙讲来，专心听上帝。14节吼，来做伙读。感谢主吼，这段经文的中间，互人看出上帝伊亲自遐忠心军队伊的人伫遐咧讲的话。伊真疼我，我要救伊；伊捌我的名，我要将伊放伫悬的所在。上帝哦，信靠他的人，伊互咱安怎？居高不居下，作首不作尾，有阿们无？感谢主，这是伊甲咱讲的话吼。因为咱真疼上帝，真正疼上帝，伊亲自要应允咱伫患难中帮助咱，亲像咧帮助我共款，有阿们无？感谢主，咱会当得到上帝眷顾保护，迄个秘诀，在伫咱感受，搁再来伫遮感受上帝疼，领受伊的疼的了后，咱搁有较无的心，跟上帝有亲密的交通。大家一定爱读圣经啊，咱有早祷嘛吼。因为陈牧师有甲我讲，咱5点就早祷啊，对无？有无？5点半啊！你看，我都还记得他给我们讲的，迄是伫我要搁在牧会的中间啊，敢若一届的栽培啊是啥物会，反正就是他有跟我们讲过这一句话，甲牧者所有牧者讲的啦吼。会早起时就是爱5点半就爱来遮早祷吼。伊足爱困嘛，爱爬起来啦吼。伊嘛分享讲，我足爱困，我嘛是着爱爬起来，感谢主吼。咱若有跟伊亲密的交通，伊认捌咱是安尼的信徒，伊会听咱的声，因为伊是咱的牧者，牧者听羊的声。为什么讲即句话？因为羊敢若会晓听伊的牧者的声，袂听别人的声。这是羊的特性啦吼，他只会听他自己牧者的声音，别的牧人来改叫，伊袂去哦。好，这是他们的特性，所以牧者会当听咱的声，咱的大牧者上帝，咱的主耶稣，伊是咱的大牧者，伊会听咱的声，并且伊伫咱患难中，甲咱同在，听咱的祈祷，互咱一生有上帝同在来供给咱，有丰丰富富个心愿意足，有阿们无？好，咱卡拄仔讲，咱要安怎做？第二个角度。咱若有安尼做的时，会当得到伊的救恩是啥？祷告上帝，咱专心听伊、尊敬伊，必定会当亲身来经历伊的救恩。亲像我来经历伊的救恩，足一摆共款吼。透过今仔日的经文的启示，咱会当伫遮来领受5个救恩啦吼。第一个救恩的第一19、18节拢总伫遐咧甲咱讲，受主保护，做伙讲来。受主保护，咱信靠上帝的人吼，必定会受主来保护。若毋是上帝伫遐来稳准，无啥物患难会去临到
每一个敬拜伊的奴仆的神像，每一个伊的百姓，每一个伊的囝儿，咱拢是伊的囝儿，拢是伊的百姓，伊所疼的。我所敬，我所疼，我所敬，我所疼的，有无？啊！你看我的奴仆，我所敬，我所疼，咱拢是伊所敬所疼的吼。所以伊的疼要放伫咱的心上啊！伊甚至看咱是朋友，伊拢听咱倾吐心意吼。咱甲伊讲啥物，伊拢会听。伊伫遮，毋管咱做有啥物困难，伊拢伫遮咧帮助咱。无有啥物疼会当互隔断咱甲上帝之间的疼，无有啥物款的遐个痛疼、遐个困难来隔断咱甲伊之间的疼。只要咱信靠伊，掠上帝做咱的避难所，上帝必定互咱对即个万事的中间得到利益，万事互相效力，有阿免无？嘛对遐个困难的中间、艰难的中间，互咱生出智慧甲勇气，敢毋是安尼吗？我甲恁讲哦，我以前吼要做老师的时，我原本的个性啦吼，我今仔日伫遮咧讲道，恁感觉我讲甲足大声对无？我甲恁讲，我细汉我若看到人，我就救伊啊，袂讲话。啊，我做老师要安尼啊。阮小学老师，即摆小学老师校长毋知抑阁有伫巡堂无啦吼？校长会巡堂。啊，即摆校长若咧巡堂的时吼，伊若行到我的教室的旁边，啊，伊伫看，啊，我就，本来在上课，咱讲甲好好的吼，讲好好哦，伊对我过，我就毋敢讲话。啊，有一摆吼生病了，啊住院，啊下口有向时有互助啊，啊奖50箍，啊50箍啊，向时的钱较济钱啊，挣你50箍买无迄个，敢若一杯凉水尔吼。啊，伊就伫迄个中间啊。组织啊，就送我米，送互我啊，我用了的是我从头1分大概60箍的物件，搁再搁互所有的老师。啊，我敢若徛起来要讲话，要讲谢谢，你知道吗？我这样一站起来一讲话就安怎，皮皮刷，哎呀，讲个吼出来，伫人的面前讲话会吼出来的人，我是做老师，还搁讲话会吼出来。但是经过上帝安尼训练，今仔日，互我还阁有即个勇气，徛伫遮甲恁分享上帝的信息，阁互我无惊吓。有感谢主，阁学了主无？感谢主吼，这是上帝伊的转化、大转化、大翻转吼。第二个会当受主来保护吼，被被主来搭救啦吼。你甲看，咱看9章的14、12A， 来做伙读。因为伊真疼我，我就要救伊。伊真疼我的话的版本是讲，伊真恋慕我吼，伊真疼我，就是伊真恋慕我。你有恋慕上帝无？哎哟，感谢主哦！伊是咱亲像，伊是咱的大牧者。我若要困，我拢讲上帝，你甲我压伫你的怀抱，互我好困。每天睡觉，我的祷告就是上帝，你甲我压伫你的怀抱，互我好困安尼啦吼。感谢主吼，上帝伊要疼咱，保护咱。每一个若一只有恋慕伊、佮疼伊的人，每一个安尼的百姓，伊拢要亲像父母保护、拯救家己的囝儿，去相款安尼来保护咱。第三。甲咱安置伫悬的所在，原来14、10米后壁10，做伙读来。信靠上帝人，上帝必定会差派天军天使四面甲咱围篱甲保护，保守咱的性命甲咱的利益。伊要保守咱的身心灵，咱的身体、肉体，咱的心、咱的灵魂体都平安。最后，伊去甲咱放伫迄个悬的所在。哦，虽然讲拢总环境真歹，毋过伊要互咱放伫悬的所在，咱的脚快如母鹿的蹄，有阿免无？所以上帝将即个约瑟达伊的目底改大笔拢伫被害的情景，最后有放伫悬的所在无？有啊，做宰相做国王对无？
感谢主哦，啊，莫底甲伊做嘛是做宰相呢，伊落尾嘛是做宰相，迄人要甲害的，搁看伊无起的，对无？感谢主，咱拢知影这圣经，因为咱拢在读经嘛吼。哈，来第4个，咱会当得到的救恩啥？祈祷得到应允，做伙讲来，祈祷得到应允。所以15节，搁做伙读。感谢主，佮俄罗主，救我一伫危急的时候，我要因伊啊，我要救伊啊。上帝有救我无？上帝有救恁无？感谢主，俄罗主哦，伊有互咱尊贵的活命无？伫咱看哦，咱家己敢若是一个微微小可的人，但是上帝面前，咱是伊的宝贝仔囝，在他手中是很成功的工作。我们每一个人都是他成功的工作哈。咱被主拯救，是何等大的迄个奇妙的救恩。每一届咱若有来信靠伊，活伫伊的话内底，照伊真理活命的道路来行的时，咱要常常经历伊的奇妙的救恩伫咱每一天的中间，有安免无？最后一个就是主享长寿。吼，享受长岁寿，做伙讲来，享受长岁寿。16节伊安尼讲，来做伙读。感谢主，到安尼就好啊。是上帝互咱看见伊的救恩，我今仔日我伫遮，互恁看见上帝的救恩伫我身上显明，嘛要伫大家的身上来显明。我太会要讲即个啦吼，我太会感受真深吼，因为我的身体真无好势。我较拄也讲我身体真无好势，毋是这，就是迄啊。那我要来做牧师，阮遐是王文胜牧师，人美教的王文胜牧师，对，张老师你毋通去。我讲啊，太毋通去，我抑阁毋知影讲为什么伊叫我毋通去。哦，我误会了，我知影伊的，我误会了，我才知影伊的意思啦。误会安怎？很辛苦，24小时 7-11， 所以恁爱体贴恁的牧师哦。因为我捌半暝啊点半，啊我做项会长，我伫教堂教会的时候。因为我样是，恁有写嘛吼？我知影恁牧师有推动写我吼，我有印互中会各乡中会正牧者啦吼，奖赏伊一本迄个读经的迄个《圣经填充卷》，有没有？我知影恁有推动啦吼，所以我叫你讲，我样时有经历迄个啊，所以逐日我都做暗困，我逐日都做暗困。我迄营吼拄好倒落一下仔尔，我还袂困去的，电话来啊！张牧师有3个人进伫迄个长庚医院的急诊室。好，我随来。你敢知影？去到遐吼，伊已经伫迄个做啥？人已经临终的迄个所在啊。去伫遐甲伊吟诗，读圣经好听，甲吟诗，佮甲祈祷了后。医生讲会使转去啊，佮联络迄个生命礼仪迄公司来，佮来处理，一直陪伴，甲伊处理好，转到厝，安搭好，拢总好势，因会当休困，我嘛会当休困。已经会知影是4点，我6点爱起来走道啊啦，我佮架闹钟爱6点起来，我迄工困偌久？无2点钟，因为倒落袂随困去，对无？我等来到牧师馆，就这样子。所以讲，牧者是 7-11 啊，所以咱爱体贴牧师哦，咱爱听牧师，一定爱听伊，听牧师甲牧师娘，因为牧师娘要陪伴牧师做这个事，甲牧师娘真正是伊的最好的一个，算在保护啦吼，上帝派的天使伫伊身躯边咧保护的，咱爱听因啦，安尼知影吼？吼。感谢主，俄罗斯，我听到恁甲我讲遮大声，甲我讲知啊，足安慰的吼。啊，即摆欧牧师甲
迄个何牧师嘛要来啊吼，继续听因吼，每一个牧者拢总爱听因吼。我迄时，迄个身体状况无好势，我的细汉查某囝只有4岁、5岁那定，迄时一点仔气力都无。迄时的无气力哦，我连摕一本圣经哦，一本圣经摕咧，我都嫌伤重。要开迄个门的喇叭锁，我开袂开诶。怎么这么难开？怎么这么难开？你们会开喇叭锁会不会难开？不会。那你看我那个时候的严重程度，无力啊！我甲上帝求啊，流目屎求啊！我看到我细汉查某囝，眼泪一直流，我甲生得要死啊！我目屎流，讲上帝啊，敢会当互我的查某囝，互我活到我的查某囝18岁啦？这我甲上帝求的啦。上帝所互咱的应允的是安怎？超过所思所想的，有安面无？我的查某囝即摆已经43岁啊啦！哦，我还徛伫遮啦，我阁会当去舞会，毋通做老师，阁再阁舞会，啊，阁还阁徛伫遮含恁分享信息，退休了还阁咧含恁分享信息，感谢上帝啦吼，互咱若信靠伊的人，会看见伊的救恩，阁互咱享足长寿啦吼。互咱长岁寿啦，互我今仔日还阁伫遮咧服侍伊，感谢主，阁学了主吼，感谢主，毋通家伫我身上，慢慢伫咱众兄弟姊妹正中伫众牧者的身上来显明。感谢主，咱的上帝是一个信实的上帝吼，伊时时刻刻对咱显明伊的慈爱，伊嘛诚侪咱人生上好的保障，伊时时刻刻伫遮关怀咱的需求，只要咱有专心来信靠伊。敬虔来仰望伊，伊必定互咱的生命平静安稳，每一天拢会当，每一时、每一刻、每一天、每一年，拢会当笑逐颜开，笑眯眯，有阿面无？感谢主，咱同心感恩来祈祷，不断互阮看见你救恩的阿爸爸上帝，感谢你，互阮有这个美妙的时刻，会当见证你的救恩，显明你的名。愿这个奇妙的救恩伫全世界、全台湾每一个教会来显明，也特别伫阮油涌教会众兄弟姊妹身上显明。好，阮毋限单有听见你，阮嘛要亲目来见着你，明白你是全能全智、大能大力的天父上帝。世间感恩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尊名来求，阿门。还有，不要关。对对，因为我还有一个重要的任务在这里啊，为着宜莲教会募款吼。宜莲教会伫圣神，我感觉因已经有来募过无？牧师有来募过无？有啊，这第2摆嘛吼。愿主帮助咱有听心来听因啦吼，亲像主听咱一样啊。哦，今仔主听我嘛要听恁啦吼。啊，宜莲教会伫圣神带领的情形之下，凭着因的信心啦，要现在迄个礼拜堂。约略是1500万啊！这我是以前听迄个张显觉牧师讲的吼。啊，目前还阁欠1000万左右啦。目前嘛在申请因的过户即个财团法人，即间新的礼拜堂要过户财团法人，因为因是用私人买，迄时是张显觉牧师的名，即马过伫因一个。兄弟的名吼，而且爱过户伫咱的财团法人，才有法度通卖因的旧的礼拜堂。下一，因咧聚会人敢若25个人左右啦。我问恁，咱遮济会当几间礼拜堂啊？几间教会就因种的咱会当几啊间啊吼？感谢主啦吼，因25个左右。因的信徒敬拜我伫遐，我旧年有去因遐半冬的时间，足热烈啦。我感觉因实在是大间教会啦。他们虽然人数少，你袂感觉讲因迄个没有活力，他们是很有活力的教会。逐日咱也甲伊帮赞，互因会当搁较好的发挥啦吼。啊，因嘛伫遮足愿意受主来造就，也会当去领引带人来洗礼啦吼。因为我伫迄个中间，因就有洗咧1号就4岁啊吼，感谢主，学了主吼。
因迄个肢体之间的关怀甲迄个疼心，互我有感受到。圣神嘛，伫即个教会底感动因，所以圣神嘛要感动咱每一个人，愿意为着因来伸出援手吼。下一页，主耶稣安尼甲咱讲，来，做伙读，记nào。愿主帮助咱吼，因为咱的疼心，咱愿意伸出一个手，一杯凉水，对你来讲无足大影响的之下，吼无勉强，不要勉强，捐得乐意，不是出于勉强，是出于甘心吼。愿上帝赏赐恁更较丰盛，因为奉献是领受赐福的管道。当咱人愿意的时，我有听过伫个真心部落个听过足侪见证，伊即手出去啦，伊的身躯剩600箍啦，爱月定奉献啦，我都无钱啦，我600箍出去了后，伊的工课来啊，迄个工课是伊以前无迄个薪水哦，毋捌领过迄个薪水的。感谢主个儿女主无？我以前嘛捌经历安尼啊吼，我嘛要奉献300箍，迄是较早伫大树教会，我大树教会洗礼啊。我身躯，我即个300箍若出去，我根本用我都无，我下晡要去买菜无钱啊。但是我甲奉献出去，感谢主个儿女主钱搁入来啊。这是我的经历，我真实的经历吼。所以上帝讲，咱互人的比甲人摕搁较有福气。来下一页，这是阮的进目前2年教会礼拜堂吼，空空的是安尼。若要聚会是甲椅仔搬来伫中央，来下面，这是聚会的情形吼，大家坐起来就是即种的情形啦吼。搁来下一页，这因咧受造就的情形是吧吼？这是我要的啦，因咧受造就吼在上课的情形，这是人洗礼啦吼。这迄个图片是李长老传互我的，我袂晓制作迄个投影片，我叫阮囝帮我用的啦吼。所以这个募款的文字部分我打的，图片部分用来投影片是阮囝甲我做的。感谢主个儿女主，伊个做甲欢喜甲，服侍主个做甲欢喜甲安尼哦。感谢主儿女主吼。愿咱会当照你凭你的感动，照你的心意来为因奉献。愿上帝祝福大家。感谢主哈。奉献，请即事来受奉献。
你是阮的倚靠，是阮的救主，也是阮的活命，也是阮的盼望。你用恩典做冕旒，恳求主加持祝福每一个兄弟姊妹的生活甲工作。求主来圣化阮的所献，诚侪圣工的路用。安尼祈祷是奉靠主耶稣的名，阿门。祝福千恳400首。牧师，咱同心来领受对上帝遐祝福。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圣神的相通，甲咱众人三脚伫地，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谢谢，误会。